田中森林运动公园的中间，好不容易爬上来，然后现在早上7点，但是很多山友都已经起床了。然后我们今天爬的山路都是长这样的，旁边都是很多树跟那个杂草。然后下面可以看到田中市区的地方，哦，还有火车。有没有看到火车在经过？对，因为这边就距离田中站很近，所以这边也可以看到火车的景象。好的，那我还要继续爬山喽，先到这样哦，拜拜。